这部电影叫做《重庆森林》，片名之所以会那么取，是因为导演想要利用重庆大厦这个地方来显现出那个时代下的香港都市环境。重庆大厦里聚集了亚非各国商人、劳工、背包客等，而形成了一个多元文化的全球性代表。而这一栋大厦的独特文化，在香港的社会中自成一角，也能代表都市里的复杂性以及神秘感。而森林则是代表都市的生活。所以重庆森林的主角也就是游荡在这片欲望森林的都市人们。其中电影里出现了一个这样的神秘女人，金色假发、墨镜、风衣、高跟鞋，一切都在告诫所有人说，这个女人是高冷危险的，她是一个毒贩子，她就像重庆大厦一样神秘，她把自己完美的包装起来，在墨镜底下，在风衣底下，你永远不知道她是谁，从哪里来，什么时候会消失。他小心谨慎，毕竟一个罪犯一有差错再也不能活了。他的万全准备把他包装起来，连他的情绪，他的一切都层层覆盖。那一天，他遇到了他。我们最接近的时候，我跟他的距离只有0.01公分。57个小时之后，我爱上了这个女人。警察23，24岁，年轻有活力。看似乐观正面，却无法面对和前女友分手的现况，一直陷入在一个自欺欺人的状态。我们分手的那一天是愚人节，所以我一直当他是开玩笑。我愿意让他这个玩笑维持1个月。他打电话给前女友的亲朋好友，却不肯承认说想要找的是前女友。收到这传呼机，硬要说阿明是阿妹。一切的举动都在说明他在这段感情的投入，以及对爱情的青春痴狂。1994年5月1号的凌晨4点，是两个主角的真正相遇。他们两个是完全的对立面，身份上一个是警，一个是贼，连孤独寂寞的层面也完全的不同。小姐，请问你喜欢吃凤梨吗？前者是现在失恋的伤心寂寞所扰，后者为自己的生命而奔波，彼此对双方的寂寞都视而不见。我跟我了解你没有关系啊，可是你可以了解我，对不对？你喜欢什么样的男人吗？他们之间的相遇没有结果，两人都回到了自己的世界，没有交集，只是这个神秘的女人留下了一句生日快乐。我一直记住这个女人。如果鸡也是一个罐头的话，我希望这块罐头不会过期。如果一定要加一个日子的话，我希望它是1万年。我跟他最接近的时候，我们之间的距离就有0.01公分。他叫阿飞，一个没有什么想法，不喜欢思考，不喜欢烦恼，做事鲁鲁莽莽的，只喜欢在嘈杂的 California Dreaming 的音乐下摇头甩脑。6个小时后，他没有理由的爱上了这个男人，警察663。而663是最没有情感、最无聊的角色，出场的时间大部分都穿着制服，一样的时间、一样的地点，連點餐都一模一樣的東西，但其實他的情感都放在他的家中。走之後，屋企好多嘢都好傷心，每晚我都要安慰佢哋，我先至可以瞓覺。他說肥皂因為前女友的離開而變得消瘦了，毛巾每天都在流淚而無法振作，叫公仔不要生氣，這一切都是他的內心深處的移情作用，所以阿飛就夢遊了。係啊，你冇發夢，不過你喺度遊魂啫。嗰日下晝我發咗個夢，我好似去咗佢屋企，行返出間屋嗰陣時，我以為會醒㗎，點知原來有啲夢係永遠都唔會醒嘅。阿飛喜歡他，所以潛入他的家中，幫他打掃屋子，也慢慢將家中的物品替換成自己帶來的東西，在水裡下安眠藥，換魚缸裡的魚，換牙刷，拍空姐裝，貼自己的照片，把罐頭裡的沙丁魚偷偷的塞進663的家中。這一切的行為都在暗示自己想要去到663的心中，因為他是阿飛的夢中人。直到一切被663發現了，663走向前，想要迎接這段感情，因為他發現自己的心中已經有了這個女人，但是他最後卻逃跑了。他沒有答應663的約會，而是去了他想要去的真正的 California， 而把663留在了 California 的酒吧裡。兩段看似完全不一樣的故事，卻有許多相同的小配件組成他們的連接性，使觀眾在觀看兩個不同的故事的時候，又不禁地把兩個故事連接在一起。一部電影，兩個故事，4個主角，想要說的就是圍繞在這個都市環境下的速食愛情。
一个来得快，去得快，随心而想，随遇而行，只要一个瞬间就可以决定爱或不爱。我有预感他一定会喜欢我。接下来让我们看看导演是怎么利用快餐店把他们给串联起来的。0.01公分的距离说明了都市和其他人擦身而过的几率，而在香港这个人口多而拥挤的都市下，人与人之间的流动性高，往往只需要57个小时甚至是6个钟头，你就会爱上别人。这些都在凸显出都市化的人与人之间因为疏离而向往的速食爱情文化。快餐店的老板一直在给予223以及663提供爱情的选择，就像是快餐店的多样化选择一样。老板关心223的爱情状况，并直接提供他对象的选择。阿妹啊，阿妹幾好㗎。阿飛啊，阿飛幾好㗎。老板为663的前女友提供選擇宵夜的種類，這裡暗指的是自己是女友的選擇之一。炸魚薯條啊，幾好㗎。萬一佢唔中意食咁點啊？我都話佢中意食㗎啦。嗱，橫掂都係啦，今晚就專食披薩啦。223常常在這裡逗留，這裡暗喻的是自己跟長達5年的女友分手之後，因為失戀受創傷，而自己將要走向一段速食愛情。劇中，他為了平復自己的傷口，而到酒吧喝酒，而說了這段話。從這1分鐘開始，第一個進來的女人就會喜歡他。透過老板與663的對話，可以看得出來，其實老板是在暗喻663只是一個廚師沙拉，是快餐的其中一個選擇，也帶出了663的前女友對於速食愛情的傾向。與223不同的是，因為223是選擇快餐的種類，所以他會注意到店裡的員工，而663則是相反，是被選擇的那一個，所以他喝黑咖啡、吃廚師沙拉的執着，讓他沒有意識到店裡的員工阿飛其實也是一個選擇。阿飛一直沉醉在自己的世界裡，隨着他在快餐店的日子，在他暗戀663的這個過程中，其實他的心境有了一些變化。當663心裡開始有了阿飛的存在之後，他想重新振作起來，面對這段關係。嗰日下晝我喺屋企大掃除，我好似喺度清理跑道，準備第二架飛機降落。這時候，快餐店因為阿飛之前常常找借口潛入663的家裡，而不去繳快餐店的電費，所以快餐店停電了。快餐店的停電，這裡暗喻着的是速食愛情的價值觀崩塌，也代表他們其實想要的是一段真心的戀愛。電影的結局，阿飛並沒有去赴663的約會，因為他害怕這段關係始終沒有辦法去接受。一來是自己沒自信的個性，二來是擔心速食愛情的副作用。於是他留下了1年後的登記證，想要證實這段愛情是不是真心的。1年後他回來了，他發現自己的表哥已經把快餐店頂讓給663，而這次的碰面，663不再穿着制服，他穿着的是阿飛之前潛入他的家中放進的襯衫，聽着阿飛喜愛的音樂，而阿飛則是穿着663喜歡的空姐裝，彼此都成了對方最愛的樣子。所以663接手這家快餐店，也代表對於速食愛情的反抗成果。他們再也不受社會環境下的影響，而是自己的堅持，自己的愛情自己做主。他告訴阿飛，這家店再也不是快餐店，我們是真心相愛。電影裡的最後一段，他們的對話也說明了他們的愛情結局。你想去邊啊？冇所謂啊，你想去邊咪去邊。